大家好，欢迎回到宋说新语。我记得9月份的时候给大家讲过一个叙利亚的研究者在 arXiv 上发论文，讲他的这个所谓电子有核的概念。那当然了，这个他的论文里面呢，只是语言推导只是他的想象和手绘，没有这个公式推导，也没有计算，也没有实验证明。这种假说就很难让人信服。不过这种现象呢，就是需要一个新理论指导新的实践，这种情况并不夸张很多时候呢，理论都是落后于实践的。你就拿这个超导研究来说吧，已经有了这个端倪。不管 LK99 本身是否是传统意义上的这个超导，都会引发新的理论研究。今天就给大家再读一篇最新的关于超导理论研究的论文也是推出了一个新的对应于 BCS 理论的这个超导研究的论文。但是人家这个理论有充分的数学计算和推导，那看起来是 reasonable。不过呢，还是中间的数学推导和计算部分比较复杂，这些太长的公式也不好读，所以我就读这个论文的引言、介绍和结论，以及里边一些基本概念和对高温超导、室温超导的关系。这个论文的作者叫谭万鹏，万鹏谭他现在呢工作于美国印第安纳圣母大学，担任物理和天文学系副教授。他1994年本科呢毕业于北京大学，1997年呢在中科院获得硕士学位，2002年呢在密西根州立大学呢获得博士学位。按照这个学校的网页他研究的主要范围呢主要集中在核天体物理学，就恒星的各种核过程，以及在核物理中的这些实验技术。此外呢，他还对最近比较热的这个镜像物质理论的研究发展有研究今天的这个超导研究论文呢，其实也是这个镜像理论的算延展吧。我在查信息过程中发现这也是一个导派，他曾经在知乎上给 LK99 很热情的肯定，并且用他自己提出的理论来证实。另外这位博士呢还有他自己的域名和网站，就是这个就叫 3w.万鹏谈.com， 里面就是很多他这个脑洞大开的这个想法和研究。应该说很多也是非主流的，或者试图自己开宗立派的研究。主要就是谈他这个镜像物质理论做这些研究也这个所谓的 mirror sectors of the universe。那今天我们读的这个论文的编号是 2310.10674论文标题叫 A New Pairing Mechanism via Tero-electron-hole condensation in non-BCS superconductors。非 BCS 超导体中的手性电子空穴凝聚新配对机制。那这篇论文他自己提出来一种新的非 BCS 的这个超导配对机制，称为手性电子空穴配对。那传统的 BCS 超导理论中Cooper 电子对的形成呢，需要材料中的磁性很弱的，但许多新发现的这个高温超导体的母体化合物往往具有较强的反铁磁性，显示出呢强磁性实际上是有利于非 BCS 超导的。那作者呢就提出一个新的 CH 配对机制它通过电子与空穴的手性配对实现超导这种配对方式需要具有相邻的反铁磁鸽子因此呢反铁磁性对它的形成十分有利。这个 CEH 对和库珀对它的导电机制是不同的。CEH 对呢它通过相对运动导电，而库珀对呢是通过指性运动导电。那使用平均场理论推导出了 CH 的超导能系方程，分析了 S 波和 D 波两种情况，显示出呢 CH 超导需要极强的电子相关，这与高温超导体的性质相符。CH 理论可以解释高温超导体中一些长期难解的问题比如异常大的能系与临界温度的比值，能系在临界温度并不闭合，以及库珀瑞特超导体中非零的零温比热等。那作者呢将 CH 理论预测与实验数据呢进行了比较结果符合较好，证明了 CH 机制呢有可能揭示了
非 BCS 超导体系的本质。总体来说呀，这篇论文就是提出了一个崭新的非 BCS 这个配对机制，并且呢，通过理论分析和数据比较呢，取得了一些证据支持吧，为理解这个高温超导提供一个新的视角。但是你做一个全新的理论，还是需要进一步的验证的。我们整体而言来说呀，这就是一个算是比较创新性的工作。我们看看这个 introduction 部分吧。刚才讲的是摘要部分啊。长期以来磁性被认为是传统的BCS 超导的对立面。然而在过去几十年实现的许多非 BCS 超导体展现出完全相反的情况，即强磁性实际上是非常有利于非 BCS 超导，就是所谓非常规超导。具体来说它们大多呢来源于具有反铁磁性质的母体化合物，有些甚至呈现超导性与反铁磁秩序的共存。两大类高温超导体，即铜基超导体和铁基超导体，都具有反铁磁性的这种化合物的起源。前者呢来自反铁磁性莫特绝缘体，后者来自反铁磁性金属。那超导性与长程反铁磁秩序的共存，很早在20世纪70年代后期就已经被发现。反铁磁性与超导性之间的亲密关系也在其他的许多不同类型的非 BCS 超导材料中被观察到，包括重非离子化合物、有机超导体以及掺杂的富勒烯等。那我这儿插一句论文中提到这个反铁磁就是 antiferromagnetism 和这个它不是抗磁不是这个 diamagnetism。反铁磁呢是一种具有有序的这种磁性结构的这个材料。在反铁磁材料中相邻的这个磁距它是以相反的方向排列，是整个材料在外部磁场下呢没有静磁性。反铁磁材料呢通常表现为零的这种自发磁距，因为相邻的磁距它相互抵消嘛。而抗磁呢，它是一种材料的磁性行为，其中材料中的磁距呢会受到外部磁场的排斥，而不会显示出明显的磁性。那抗磁材料中的电子或者原子对外部磁场的响应是相反的，它们会生成一个微小的自发磁距，但是这个磁距通常非常微弱，以至于在常规条件下几乎是不可观察的。上面说的那个长程反铁磁秩序呢，就表示在某些材料中反铁磁性的磁距排列方式呢，在整个材料中保持着一种规则的有序的结构，而不仅仅是局部区域里的有序性。这种长程有序结构呢，通常出现在低温下，而在高温下呢就可能会消失。那么这种类型的这个磁性秩序在固体物理学和材料科学中呢都是还是比较有重要意义的，因为它可以影响材料的电学、磁学和这个热学性质，以及可能将来比如说用于这个磁性存储器或者其他的应用我们继续看这个论文。反铁磁性秩序的重要性可能提供解开非 BCS 超导之谜的关键线索，特别是这引导我们在本工作中呢提出一种新的配对机制，即通过手性电子空穴凝聚实现超导。强反铁磁关联的存在对此至关重要，因为它确保手性相反的电子和空穴态相邻，从而使手性凝聚更为可行。这也许可以解释为什么两大类高温超导体，就是铜基和铁基超导体，都是以反铁磁化合物为基础。那从这个第二部分就是 Chiro electron hole pairing，就是他独创的这个 CEH 所谓 CEH 理论。那作者呢就开始分析和推导了，比较复杂，也是论文的核心。我们就简单讲讲它第二部分的这个手性电子空穴，就是 CEH 配对。那作者是首先给出了一个描述 S 波的 CEH 配对的4个费米子相互作用的汉密尔顿量其中呢使用了左右手性，而不是常规的这个上下自旋表示，以强调手性在这个研究中的重要性。那与 BCS 汉密尔顿量最大的不同在于呢，作者呢根据 CEH 的凝聚机制安排了4个创生与湮灭算符的顺序。具体来说超导对是由手性正好相反的电子和空穴组成。
这种配置啊，在反铁磁材料的相邻位点是容易实现的。然后呢，定义了一个类似的超导秩序参数德尔塔，表示 CH 凝聚。那考虑到 CH 凝聚后啊，汉密尔顿量呢变成二项式形式，通过这个波格里布变换对汉密尔顿量呢进行对角化，得到了一个准粒子能量正负德尔塔的绝对值。那这与 BCS 中的这个正负根号下K 的平方加上德尔塔绝对值乘2啊，它不同。那求解这个波格里布变换中的 U 和 V 的参数啊，就得到了 U 绝对值 U 等于绝对值 V 等于根号1/2啊，这也与 BCS 的结果呢是截然不同。然后呢，它定义了这个相位因子啊 U 比了 V 等于1的I 德尔塔次方啊，然后呢可以得到 U 乘以 V 等于呢2E 的负 I 德尔塔次幂分之1。那利用上述解呢，就可以得到 CH 凝聚关系式。那考虑准粒子呢，满足费米狄拉克统计呢，就可以得到 S 波的 CH 的能系方程。那为了方便讨论啊，它引入了无量纲耦合参数德尔塔和正的能系拉姆达和正的能系德尔塔。类似的呢，可以推导出地波的 CEH 能系方程。那刚才这个图啊，它就说明了 CEH 对与 BCS 对的不同的导电机制。左边是 CEH 对 ，CEH 对呢通过相对运动导电，而 BCS 对呢通过指性运动导电。由于手性和这个反铁磁性的关系啊 ，CEH 对配对必须是自旋单态，导致对称的这个轨道波函数，因此结果对称只能是 S 波、D 波和 G 波。这个推导啊是比较复杂的。这个论文呢，推导中采用了这个平均场理论和波格里布变换的标准方法，引入了 CH 配对机制作为出发点，考虑了手性电子和空穴的配对，这是整篇文章的核心创新点。结果就表明 CH 机制需要强耦合，这与高温超导体的特点是一致的。至于对两种不同对称的这个就 S 波和 D 波的情况呢，都进行了推导和讨论，增加了全面性。我们再详细看看它的 discussion 部分啊。好，这是 discussion 部分。我们从开头往下读吧。提出的手性电子空穴配对机制，就是 CH， 提供了许多与众所周知的 BCS 结果完全不同的独特预测。这些差异已经在上文中详细讨论并总结在表1中。特别是 CH 自然地解释了非 BCS 超导对反铁磁秩序的必要性和强耦合效应。最引人注目的是呢，它的许多预测与存在的非 BCS 超导实验结果非常吻合。特别是针对高温超导体中的铜基和铁基超导体，它下面呢将举几个这样的例子。那已经观察到，在各种高温超导体中，能系与关键温度的比值就是德尔塔0比 TC 超过3，该比值在掺杂减少时剧烈增加，并在最大的掺杂处接近3。参见文献28中的图3和它的引用。那这种行为呢，与我们基于新配对机制的低波预测非常吻合，就像图2所示。为了进一步证明这一点呢，图10直接比较了 CH 预测与拱背铜氧它这个文献就29的这个实验数据。通过使用简单的 lambda p 参数化，很好的拟合了实验数据。此外呢，与 CH S 波预测一致的这个德尔塔0比 TC 比值也在铁基超导体中这个观察到文献就12中他引用的这个数据。各种研究比如文献29到31都观察到了非 BCS 超导能系不会在临界温度 TC 处闭合，表现出类似于图5所示的行为。特别是参考文献29中的图3的温度依赖趋势与我们的结果非常接近，并且呢也显示了与 BCS 预测的明显偏差。那来自上文中对地波比热容的详细分析的另一个明确有说服力的证据也值得重申。CH
预测了低波超导体在 t 等于0处的非零线性像。那这种现象啊，在许多同级超导体中有良好的观察文献啊，比如像22、24里边。此外呢 ，CH 预测的非接近零温度时的 C 比 T 的二次温度依赖也与观察结果一致啊，就是文献25到27里边引用，这与 BCS 的线性依赖啊形成鲜明对比。为了在几十年的高温超导研究积累的大量数据与 CH 预测之间进行直接比较，有必要建立耦合常数 lambda 与掺杂水平参数 p 之间的具体关系。我们首先进行一些粗略的简单的估计，以方便与数据直接比较。对于类似铜基或铁基超导体这样的强关联母化合物，假设初始耦合参数 lambda 接近1是合理的。掺杂然后增加费米能级的钛密度，有效的是拉姆达变大。已经观察到啊，在流子密度在非常低的掺杂水平下迅速增加，然后在更高的掺杂水平下更平缓的增加。这参见文献32啊。在低掺杂水平或 CEHS 波超导体的情况下，我们可以用以下关系来近似的表达这一点。其中 PM 表示与拉姆达趋近于无穷大时候对应的最大掺杂水平。那对于下面讨论的一个 S 波铁基超导体示例啊，我们选择采用 PM 等于1/3。然而啊 CH 低波超导体需要更大的关联效应，具体来说呢是拉姆达大于2/π，这意味着呢超导性只有在掺杂达到最小水平 P0 时才会发生。那为了描述低波超导体啊，我们可以应用以下的参数化，其中 A 和 P0 可以通过与实验相关的数据进行比较确定。使用上述lambda p 和 θ p 的关系啊，我们可以与 CH 构建的像图与实验数据进行比较。那第一个示例涉及的钠铁钴砷啊，其中呢它的实验数据取自文献33、34啊，图11呢显示了来自于假设PM 等于1/3和欧米伽星等于 0.5T 的 CH 的结果来自 S 波的 SCH 超导项和 TC 值与数据吻合良好。一个可能的问题是呢，在极低的掺杂水平下呢 TC 似乎被轻度高估，这可能源于对 lambda p 关系过于简化的处理。在极低的掺杂水平下，钛密度经历了最重大的变化，拉姆达 p 关系呢可能需要更细致的处理。图11呢还描绘了 S 波 CH 预测的其他参数啊，比如超导能系和这个能系闭合温度啊。另外一个例子呢是蓝丝铜氧的像图啊，图12就是，那么它给出了呢测量的蓝丝铜氧数据文献啊，根据这个35、36文献与 CH 低波预测的P 等于 0.05 加 0.94 乘以 sin 2θ 和欧米伽星等于 1.5T 的这个时候这个状态的比较。那么代表被 Race 特有的圆顶形态的超导像被很好的重现。CH 与数据和普世的 TC 比 Tmax C 等于呢1减 82.6 括号 P 减 0.16 就是文献2 37的这个参数啊，显示了很好的一致。在 YBCO 中啊，应用与 LSCO 相同的 θ p 关系以及欧米伽星等于 2.3T 也能同样的良好的预测像图。尽管YBCO 中的 T 星和 TC 值明显更高，更系统的与德尔塔0和 T0 数据比较将为 CH 机构提供更有力的证据。与其他的非 BCS 材料的进一步比较呢，将提供更有价值的洞见来理解这些参数化关系。哎呀，好吧，嗓子又冒烟了，终于读完了。说实话，这个公式是能读，但是看不懂啊。但是我看了这个论文中这个 CH 对和 BCS 对的这个不同导电机制就是图1的那个图。BCS 库珀对的这个导电机制是通过
质心运动实现的啊，就这个图。两个电子呢，通过调换这个波式形成库珀对啊，整体运动传导电流。那什么叫通过质心运动实现呢？库珀对啊，它中的两个电子呢，它是以一种特殊的方式相互作用，导致它们的运动啊，通过质心啊，就是中心点来协调。这就意味着呢，两个电子啊，在库珀对中的相对位置和速度，它不是随机的，而是以某种方式协调，以实现这个电流的这个传导。而 CH 对它的导电机制呢，是通过相对运动实现的。由于电子啊，一个电子一个空穴，它的静电荷是0，不能通过这个整体运动来传导电流。CH 对啊，它里边的电子和空穴呢，具有相反的手性和相反的运动方向，它们之间呢，通过相对运动来传导电流。所以从宏观上看呢， CH 对的这个相对运动机制传导的电流呢，和 BCS 对的质心运动机制传导的电流，它是等效的，它都是2E 的这么一个电量的这么一个量子效应。那 CH 对它的相对运动一个好处呢，是它能选择禁止质心运动的这个平坦能带，使其呢更适合手性配对。这个平坦能带为啥能禁止电子的这个质心运动呢？首先我们知道这个平坦能带啊，它意味着什么呢？就是这个能带中的电子有非常大的有效质量。那根据这个运动学原理呢，你大质量的粒子是吧，进行加速运动就需要非常大的外力，你才能让这个实现质心运动。而通常情况下呢，就难以提供这么大的外力，这就导致了在平坦能带中的这个电子呢，只能在局部震荡，而难以进行这种静的这个质心运动。这就与 CH 配对的要求一致。因此呢，这个 CH 配对啊，需要相对运动，它不失节到这个质心运动。所以这个 CH 对呢，还可以通过调整相对运动的方向来避开这个 scatter， 避开散射。这可能是 CEH 机制高温超导的一个重要原因。所以尽管这个微观机制不同，但是这个 CH 对和 BCS 对在宏观上呢，都可以产生等效的这个约瑟夫森效应、边界电流等等。所以 CH 对的相对运动机制就开启了我们理解非传统超导的这个新视角它与这个超导体的磁性和强关联性质还是比较匹配的。关于他提出来这个 CH 就是所谓的手性电子空穴的这个配对机制，就我们目前所知这应该是一个比较新的研究方向并没有看到过去有太多的这个超导研究中有直接这类似的这么一个理论的建议也好，说法也好。但是作者呢，他提出的理论也是受到了很多的理论的启发。比如说第一个就是所谓的 NGL 机制Namujuno Lacino 是吧？这个 NGL 机制呢，是一种用于解释强相互作用中夸克手性对称性破缺和夸克质量的这个机制。它在粒子物理学中起到关键作用。那这个机制呢，是由日本物理学家Yuichiro Nambu 和这个 Giovanni Giorno Lacino 他们在1961年首次提出的。他们在这个理论中引入了这个手性对称性为强相互作用的夸克的质量问题呢提供了一个解释。第二个呢，就是镜像物质理论也被称为所谓手性对称性的这个破缺理论。它是一种在粒子物理和凝聚态物理中的这种研究手性，就所谓的对应异构体嘛，左手和右手这个对称性破缺的理论。那这个理论主要目的是解释为什么自然界中存在明显的这个手性差异呢，以及如何手性对称性在物理过程中破缺。第三呢，就是阶段性的这个手性夸克凝聚理论，这也是上面这个镜像物质理论中的一个概念，比较直接的就启发了咱们论文中说的这个手性电子和空穴的这个配对和凝聚理论。第四呢，就是 BCS 理论。作者实际上沿用了 BCS 理论中的一些做法，比如说平均场理论和波粒不变换，但是针对手性配对他还是提出了改进。最后呢，他还讲了高温超导的研究成果大量的实验事实显示高温超导与磁性和手性相关。这就为提出这个手性配对机制提供了一个比较重要的启发。所以论文对多个实验现象的这种合理解释呢，就支持了它 CEH 机制的这种可行性，为它这个机制这个拓展
和优化就提供思路了。那如果证实了 CEH 机制的确普世存在，是吧？那相比 BCS 理论，它衍生的这个新思路会大大的拓宽超导材料的选择范围。那现有的数据支持这个 CEH 机制，证明在这个方向上寻找室温超导的可能性和前景。你根据作者发文这个情况分析这是在 LK99 之后作者开始的具体论文写作，而且是独立完成，一个人。我先不说这个理论最终是否正确就这个工作量和这个计算推导的想法，在短短1个月内就完成，这是相当厉害的这个论文写作能力。所以这位谭教授的论文过去发表的其实被引用的并不是特别多他很多研究呢其实并不是主流研究的延续而是很多自创的。如果这个理论逐渐被证实正确或者部分正确，我觉得也是一个诺奖级别的理论。毕竟这个 BCS 那当然就获得过诺贝尔物理学奖嘛，是吧？那总的说来吧，就这种论文呢，它确实有相当的原创性它打开了我们看这个超导研究的这个新视角，给将来的这个高温超导探索呢，就提供了我们重要的这个参考和这种启发，对于继续研究推动这个领域的发展是还有比较重要意义的这就是我们对这个论文的一个解读。那这里边有大量的公式和推导我就不细说了，我会把它发到社区帖包括那些公式都会做成图片，好吧？这就是今天关于美国这位谭教授谭万鹏印第安纳圣母大学谭教授他的一个论文的解读谢谢大家收看，咱们下次再见，拜拜。